大使也随着两岸交流的日益频繁，今年的陆客来台自由行人数平均每天高达2500人，预期在新增10个城市之后，全年赴台人数将渴望突破350万大关。抢商机不落人后，今年7月就有大陆网络平台业者发起了旅行猎人计划，寄出边吃边玩还能够赚旅费的优惠，带来了将近30多位的大陆社交达人来台湾体验活康。从最近的台北、南投、嘉义一路玩到最远的台南垦丁，就连美丽的后山花莲也没有错过。希望借由旅行猎人的触角，把台湾之美行销全世界。未来还计划拍成纪录片，放到大陆知名的视频网站上。着猎人劲装走访宝岛台湾，大陆一家旅游网站业者号召来自大江南北近30多位社交达人所组成的一支旅行猎人团队，准备在台湾掀起一波自由行独家大搜秘。以前的这个旅游业它以团队游为主，但是自助游的这些活动住宿和安排并不是很多，所以我们希望带着这些从网上招募的社交达人一起到台湾来看看，用自助游眼光来重新看待台湾的旅游市场应该怎么玩。这群年轻人自封为旅行猎人，透过他们的眼光深入挖掘台湾之美，吃喝玩乐游台湾。这工作看似轻松，却得有两把刷子才行。首先呢，他们必须是资深的自助游爱好者，然后呢，他们在这个社交媒体上有一定的影响力，因为我们也希望通过猎人行动让更多的人了解台湾，所以呢，这些猎人要会摄影，文字要好，同时呢，要在大陆的社交媒体上有很多粉丝。在大陆有名气，做起事来相对容易，可是到了人生地不熟的台湾，这群旅行猎人倒也不害怕，因为他们早就听说台湾最美的风景是人。好，大家可以看，这是我为这次台湾行专门准备的非常高规格的相机。我觉得其实这是我第二次来台湾了，我5月份之前来过一次，那次台湾行给我留下了特别美好的印象。然后正好这次看到大鱼招募猎人，我觉得这是一次非常好的机会，又可以玩，然后同时又能够赚钱，所以我希望我能够用我的相机把台湾的美景和特别美的风土人情记录下来。我因为我这次会主要负责南投地区，所以说我提前准备了100多家供应商的名单，我要一个一个的和他们去谈，争取一起合作。我们也希望通过他们的视角挖掘出一些供应商的故事，因为我们觉得两岸的交流不光是吃吃喝喝看看美景，更重要的是置换一种生活方式和生活理念。这趟旅行猎人计划将横跨台湾7大县市，一路从台北走访到最南端的屏东垦丁，就连美丽的后山花莲、台东更是翻山越岭也要到此一游。我们要出发喽！来到花莲，绝对不容错过的是以雄伟壮丽接近垂直的大里岩峡谷景观闻名的太鲁阁国家公园。沿着崎岖山路向内行，还可以到有神秘谷之称的沙卡当步道践行，以及驰名中外百艳名谷的燕子口。两岸峭壁上的洞穴奇观更是美丽，鬼斧神工的峡谷风情让猎人们叹为观止，而此处的特色民宿更成了旅行猎人洽谈合作的最佳标的。所以我们现在在百度上花钱，然后让我们的民宿还有大家可以搜寻得到，对，会搜得很快。然后政府开放自由行以后，那我们大鱼公司那就找上我们来合作，那我们很高兴有这样子一个机会，那彼此创造大家的双赢的局面。想在民宿一级战区获得青睐，融合创意与美景是业者的制胜关键。像这适合亲子互动的露营车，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利用空间营造出温馨感，还可以近距离一览鲤鱼潭的美景。我觉得这个大陆客人来了以后肯定会非常喜欢这种东西，因为真的是很温馨的感觉啊。对，这种体验是非常好的。这个目前我还不知道。如果我们把这东西放在我们大鱼的网站上，肯定会非常受这个陆客的欢迎。除了山水景致、多元民宿风情，此地的野味美食更是猎人的头号目标。您能够想象鲤鱼潭里的活跳虾在嘴里蹦跳的滋味吗？我蹦不着好多，跳出来一部分。那大陆有吃过吗？没有吃过。吃的感觉怎样？好吃，很鲜啊。这个外表看起来有点像大陆的馄饨，不过吃起来馅儿很鲜啊。
如果说道地的美食是最棒的国民外交，那台湾文创的软实力则是拉近人与人距离最好的黏着剂。狮子翻身跳，台湾的艺术文创特别打动我的是，它特别回归到生活中，这种台湾的生活美学。因为可能在大陆很多东西，艺术就是艺术，那么生活就是生活，是可能艺术放在博物馆里这样子的地方。而我在这边，我看到了像今天这样的布袋戏，你可能边吃饭一家团聚，然后边看戏，感受这种文化的传承。同时，它也加入了很多创新。我要找的未来的布袋戏师傅终于找到了，好，好，掌声鼓励，要不要？尽管我们这个公司是一群由80后、90后的做互联网的人组成的这样的一个小团队，但是我们希望通过我们的努力，让两岸的交流更加深入。当然，我们也希望能得到台湾相关部门对我们的一些支持和帮助。瞄准高端陆客自由行市场，大陆旅游网站业者砸重金招募旅行猎人来台寻觅私房路线和行程。不仅满足更多市场需求，更将台湾美食美景和美丽的人心烈焰搜罗带回大陆，提供对岸民众新鲜惬意的宝岛自由行。